注意到了，线上办驱隔单上路，今天是第二天，看似解决问题，但并没有吗？新北市依旧乱象多多，在5月19号前确诊或进行驱隔的民众，要么等不到驱隔单，要么无法修改疫调资料。现在大家团结势力量，直接成立自救会了，有上千人加入向市府求助，而市议员意外成为受害者，因为他们的服务处办公室的电话纷纷被打爆。明天看你要不要到我来。好几位民众在卫生所前排队，不是还没领到驱隔单，就是驱隔单日期有误。这是每天卫生所前上演的景象，第一线人员炸锅，民众也深感无奈。要收到所谓的居家隔离通知书，在等待期都一直没等到，可是我们家中的成员也陆续确诊，那这都是后续的事情啊。那可是我们后续。包含确诊通知书也都还没收到，民众气炸了，自己和全家人成为居隔书孤儿，从确诊到现在将近一个月的时间，没收到居隔书，不仅保险无法申请，就连假都还不能请。让他更气的是，5月19前居家隔离的民众资料无法修改的大问题，地方单位也给不了答案。不申报的那个申请书，军工所那边说都不是他们能处理的，因为就是没有收到资料，中央系统是没有资料，他们就很无助啊，就觉得说。那到底要怎么办？中央地方问题没敲好，民众至今居隔单还是领不到，只好寻求议员帮忙。而议员从4月底开始陈情电话接不完，成了另类受害者。每天都超过30件以上的选民服务需求，都是在要重开居隔书，或者是居隔书的相关资料，必须要重新补填相关的一个陈情案件，而且层出不穷。最大的困难就是传染病通报系统往往浪费很多时间，以外更重要，经常宕机，完全不顺。地方民众声音不断，甚至已经组成自救会，希望政府将他们列管帮忙。毕竟地方政府强调中央系统没有资料无法开立，就怕被踢皮球，求助无门。自救会已经有上千人加入，只盼自己的小小问题可以赶紧解决。记者姚嘉玲、苏佩宇，新北市采访报道。